活快一点嘛，就可以放点心思在直播上面去了。兄弟们，进度咋样？现在在搞房间，还有4个房间，4个房间的打完，今天可以把那个4个房间的边调搞完。搞完的话，明天开始装那个副龙骨。现在重点就搞这个，哎，谢谢英姐。欢迎英姐，小杨回来了吗？小杨不知道呀，今天小杨不知道啊。这里什么时候搞完？这里面也快了，只要我把那个架子搞好了就快，架子搞好就快啊。主要是扎架子，封石膏板的话无所谓，封上石膏板可以给它放一放，因为它还要放电线嘛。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兄弟们点点赞啊，亮灯牌亮一亮。李哥，你不要人了吗？暂时不要了，暂时不要。管理顶置权限是吧？怎么开呀？怎么开呀？我看一下怎么开呀？管理权限设置。耶，哦，顶置啊 ，OK 了 ，OK 了，可以了啊。你看一下行不行？事前看一下。李哥什么时候去大山里？快了啊，快了，谢谢小公子，谢谢小公子。哦，可以的，你现在看行不行？应该可以了吧？我不懂啊，你知道的，你们要跟我说，我不清楚的地方你们跟我说。哎，对嘛，长点会打开画面点推荐哦。谢谢兄弟们，谢谢兄弟们。灯牌亮一亮啊，点赞走一走。第一张小人机票给我刷一刷。李哥，我想当学徒，你真心实意的倒是可以。实话讲，你也知道我，既然看这么久，知道我的性格，要真心实意，得多推流。对，二徒弟来，再干活。现在打钢筋枪可以了，我在下面，他在上面。我给他打下手，让他搞。欢迎用户1543。对，在教让他上手嘛，让他上手。这个钢筋枪它有保险安全，所以让他弄。就是重一点。不安全的事情暂时还是不让他弄。小爱来了，小爱还要一段时间，他回去把那个玉米收完再过来。带着啊，我是带着啊，还不是想拉他一把。你们看到了视频当中他的家里成啥样了？房子都倒了几十公分，打不平也得返工啊，还好吧？弹了线，浇了一下，只要误差不太大就可以。你把徒弟累坏了，明天我都不让他爬上爬下的，我在下面，我宁愿自己爬上爬下的，我在下面什么东西都给他弄好，他直接就在上面打枪。你说还累吗？李哥要不要我来帮你？来玩可以啊！找到李嫂没有？找到了，在丈母娘家养着。李哥是土地贵人，也谈不上。刚才还跟他聊了半天，边干活边聊天，我在讲他。我说你找了女朋友，万一你女朋友怀上要结婚，就你家的破房子怎么结婚？啊？钱从哪里来？我问他，中午好，帅哥，不是帅哥，中午好，MNN 对，有些问题不大，打误差也就几个里，拿个湖北人呢，这样呢，他在打下手，现在我在给大家直播，他在给二徒弟打下手，其实小凡也在帮我打下手的，特别是我一个人的时候，不然的话也一个人搞起来慢了。肯定有工资的啊！怎么发现我瘦了很多啊！看我这个衣服呢，对吧？
去年穿这个衣服的话，不宽松，今年穿这个衣服老大了。啊，子女要跟你一起干互联网吗？没有。小孩子嘛，随便他自己，我们没有强求他，他想干他就干，他不想干就不干。这个东西本来就不长久之计，对吧？这等杨总送蛋炒饭没有，我们会叫他送的，我来帮你打下手。好，外面搞完了，外面还有一点点要搭架子，看今天都干了什么。腰好了没？腰好了。老婆在丈母娘家，我给你互关了吗？互关了，有什么事发信息给我，给你回关一个。有事发信息啊，发语音都可以。李哥开点美颜，不开就这样吧，是吧？咱们纯天然的。哎呀，丑吗？你说把美颜开得太帅了吗？到时候现实当中兄弟们过来找我玩，一看，哇靠，李哥在视频当中看挺帅的，怎么现实长这个鸟样？那反差太大了，不好。还没有，还没到时间，是吧？我子女口才太好了，天生在主播期，哎呀，小孩子嘛，胆量大嘛。现在咱零零后的孩子谁胆子不大呀，对吧？都胆子大。好了，我让小庞播啊，我来干事情，今天点赞人数这么爽，才开播，刚刚开播。来，兄弟们走波赞，点点赞。你换个镜头。我换个镜头，让小庞播啊。来，对，原生态啊，丑就丑一点，没事啊。咱不弄那些花里胡哨的。兄弟们帮忙点点赞，亮一下灯牌，小人机票走一走，上人，做数据。谢谢啊！把那个要开始干活啊！要干活，还有4间房，我们从那边过来，总共是21间房，现在还剩4间，就剩这里4间了。这里4间，把边调一搞完，我们就开始装赋能果。赋能果的话，如果2个人搞的话，一天应该能搞2个房间，21个房间大概10来天吧，10来天啊，差不多，就把它搞出来。搞出来以后就等着电工过来放线，线放完以后才封10个网。那只要把架子弄完了以后就可以撤了。另外一个卖坏了啊？另外一个卖坏了，昨天晚上还回去找，还没找到，不知道到哪里去了。回头我叫我表弟再买一个寄过来，来。谢谢兄弟们的人机票，谢谢兄弟们，谢谢各位姐妹们，之前的徒弟又来了。二徒弟他一直是要干的，只是那手受伤了，不方便，所以就休息了一段时间。现在休息好了，就来了嘛。做完小米一碗蛋炒饭。讲究蛋炒饭，蛋炒饭肯定是，今天不吃蛋炒饭，炒一个菜嘛。我们3个人炒一个菜就行，炒个荤菜。干了几间房呢？干了17间，还有4间。因为老欧师傅来了。老欧师傅来了吗？老欧师傅今天又没干活，我的个天！20天，20天就干了3天。来了一下就走了。就是那位师傅。等一会儿又要走，我的个去！他们这边干活是真的潇洒呀。20天啊，20天，干了3天，不上班。老欧师傅来干嘛？他来玩，看一看。我都晕死掉了。他就来转一圈，等一会摩托车轰就走了。这不行呐。这差很远了，往上。
那重新打呀。这个房子水平有误差。水平有误差。我回来跟你见一面，看确定下来。你们一天天的我，而且来见一面。你每工钱拿得到吗？工钱拿得到呀，不做完嘛，把它做的差不多的时候就要拿钱了嘛，是不是啊？咱们也得留一手嘛。你哥今天不站架子，妻子上干活不习惯。啊，有点不习惯是吧？现在不用站架子了啊，架子上的活基本上干的差不多了。现在都是脚手架让二徒弟上去。欢迎大家亮灯牌给点赞。谢谢兄弟们。差多少？高了199。没有，就这样。搞准吧，不搞准麻烦。差不多嘛。可以，就这样。啊 ，OK。不用调了，就这样。来。来。正在跟老挝师傅说，啊。就是说他们我说他们少一点折，啊。太弯了。抬起来，抬起来。有没有问他们为什么不来呀？他们说干嘛了？干活了吧？应该要收稻谷。收稻子吧？那他妈1个月啊！收完稻谷才来搞。看着后面，吃完稻谷再过来。啊。那不又是1个月？对。等他稻谷收完了要过节，是吧？稻谷收完了是不是？我逮出节老多了，逮出。等他稻子收完了又要过节，反正不是农忙就是过节，反正就是干活的时间少，一年最多1/3的时间干活，最多。但是这一次我们来了20天，他们做了3天，不用不走完了。所以说一年可能干1/4的时间在干活，还有3/4时间就是吃吃喝喝玩玩，搞点农忙。哎呀，我对他们是无语了。中国人太聪明，这是抬起来呀！你往那边抓嘛，这个是灵活的嘛，头脑要变通啊。小二什么时候来的？小二要把家里玉米收了，玉米收了，收完以后来，把那架子架上。有个大手方便多了。也要方便一点，啊，肯定要方便一点的。方便的可以上去票。兄弟们，亮灯牌啊！没亮灯牌的亮灯牌，然后，老粉的话，亮了灯牌的粉丝尽量加一下那个抖音群，因为群里面有设置的啊，一般人进不了的，要亮了灯牌才能进。有的天数不够的话，可以跟我说，我拉你们。设置的是关注30天才能进的。好。老挝人唯一的爱好就是喝8+1。嗯，还有这个，这个。来，再来一个。老挝语怎么？老挝。你哥在跳舞啊，这个看得懂吗？像不像鸭子划水啊？你哥跳的怎么样？哦，老走了。走了，又走了，老挝师傅又走了。好，对，上去，他们就过来转一圈就走人。我走在那里。他们要不就不干活，要干活就6个人一起。他如果说2、3个人来，他就走。那天4个人来了，4个人来看没有人，哦，又骑摩托车走了。不，有一天4个，
这个脚趾甲往这边挪一下，那边没有热水。没事，我看一下。我先点一下。米啊，这。土地可以好好培养，那你们得按照盖个毛坯砖嘛。他要听话才行啊，不听话也没用啊。我是跟他讲的呀，他如果听话，天天跟着干，有活就干，不乱花钱是可以的呀。他要乱花钱就不行啊。昨天晚上跑出去被我逮到了，在路上逮到了。我问他干嘛，他说他朋友喊出来玩。我玩什么？回去，明天上班不准玩。还听话，还跑回去了。在学校这种叫晚上兔子舞吗？反正老人跳，在昨天直播间，那老李的那徒弟跳舞一样的，很多人说，跳舞身上的不动，他不动啊，他就是那样的，就是手动，就是手动一下，腰稍许动一点点。小杨子又没来，小杨总不知道到哪里了，我看他发了个视频，跑到山沟里去了。这个又那个了。什么？好，反正不知道他呀，他是老总啊，我们是打工的，不能比。往上。好。能撑多久啊？行啊，上面。这不是撑多久？陈振宇兄弟说了啊，陈振宇说的，兄弟，这是他要不听话，要这样那样的话，我就下次就不要他来了。我跟他也是这样说的。来，这里。等一会儿这跳板别踩。小李瘦了不少啊。瘦了老多了哟，往上走。好。今天李哥还说那个衣服大了。再往上走，这段时间又瘦了。好。看怎么？看看我的衣服嘛，走了啊。看这衣服。看看你这衣服，已经大了。之前穿的没这么大是吧？就瘦了，那没有了，啊，老大了。我今天突然感觉我这衣服怎么大这么多？其实是瘦了。上去弹线去。这边再有10天能完事吗？10天的话，差也差不了多少，就看停不停电啦。昨天就有耽搁半天，停电。昨天电压不稳啊。先开始停电，然后来电了以后电压又不稳，干不了活，然后我们就下班时比较早。上面。一个12点吃不好，睡不好。相思病是吧？这边重新打一下看看。不限吗？对。不到130斤，不要说自己瘦了。我的妈！我从180多瘦到现在就150，大概150了。你说还不瘦，还怎么瘦嘛？你这以后可以算20码。可以什么？可以算20码。20码呀。20那最小的。哦，那穿不了。现在估计穿那个小号到中号之间，中号估计都有一点，中号最多中号。啊，这还没封底呢，怎么？不能封啊，要等着他们放线呀，不能封啊。现在封了以后，到时候电线怎么搞？他怎么走？大家要灯牌点赞。看得见不？看得见。现在方便多了。那以后要回来，跟你们建议才能确定要不要在一起。你这又在瞎忽悠我，你这天天都没事就在忽悠我。
哎呀，我这么老实了，你忽悠我干嘛？